七七听说最近拿驾照了？对呀，拿了。有没有选好心仪的车呢？还在选。今天我给你推荐一款特别适合年轻人，而且男女通吃的好看的车，去看一看。走着。怎么样？好帅呀！这个颜色叫碧玺灰，高级简约大气。你看这大溜背，轿跑设计，它还有自适应的电动尾翼，全景天幕，100万级的无框车门，这门自动的，你踢它一下，踢坏自己赔啊！哇，方便吧？解放双手了。女神请入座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哇，这个车，这个大面积皮质包覆，这触感很高级哎。你有没有发现它中控还挺有特点的？这竟然是镂空的，上面那个钮啊，包括这种设计感，超跑上才会有这种感觉，科技感很强。还要提一提他们这个工学设计的一体式的运动座椅啊，坐着包裹感是特别棒的，真的是将运动豪华精致进行了深度融合。然后在科技上呢，全场景的自动泊车系统，这个对新手来说，停车以后总归是方便多了啊。这样一个内外兼修的闪电猫喜不喜欢？喜欢。今年多加班，年底送你一辆。我努力。好，加油。